很多那些年轻人都像没有听过我的歌，因为我的歌叫太久了，或者是他们的爸爸妈妈在听我的嘛，或者他的爷爷在听我的歌。这次有这个机会给那些很年轻的那些第一次听我的歌，第一次感受怎么样去表达，那个是蛮重要，也令得我很开心。哪一首歌可以代表香港？我想就是《狮子山下》那首歌，也是我差不多第一首听到罗文啊，罗文都现在不在了，也是我一个好朋友。我想所有香港人都对这首歌很有骄傲的感觉。是欢笑多于喜